王嘉庆，你敢愿意嫁予我？啊？啥？什么？你要嘉庆哥哥嫁予你？你哪会偷听啦？虽然吼，我有一个拖油瓶，毋过你敢愿意？我唔是拖油瓶，我是互恁两个做伙媒人。对啦，媒人。王嘉庆，下款。小易，不管是向嫁向娶拢无要紧，对我来讲，拢同款。我妹妹，耶！